藤蔓卷花香，成双的单车，斑驳的砖墙，我追随阳光，却背对天堂，孤独像怪兽，没形状，悄悄耳语最恶意的真相，风吹啊吹啊吹起单薄的衣裳，爱说吧说吧说你为我藏了一颗糖，不见星光无妨，你就是我暗夜里的太阳，青春像孩子们捉迷藏，迷失的我留在现场，牵着我的手，牵着你的手，带我走，趁着无常没等着，最悲伤再随你流而下，淹没了时光，我们也不过是在教室睡过头，笑说着梦太荒唐，最悲伤再次逆流而上，淹没了时光，我们也不过是在教室睡过头，为何眼泪一直流。叫你怎么不理我呀？有人在跟我说话吗？好像是空气。哎，无缘无故闹钟皮一下。抱歉，空气中有噪音，已为你找到噪音源头。你能不能好好说话了你？抱歉，我不要跟人类以外的生物好好说话。骂谁呢你？你骂谁？不要碰我，男女授受不亲。我只知道女人会乱发脾气，没想到女机器人也是一个德行，是不是你主任教你的？说，你说啊你！不要碰我！我碰了你又怎么了？再碰我就要叫人了。你叫谁啊你？你叫！非礼！非礼！非！你要是你要是不把你主人叫出来啊！非礼，我就非礼你，我非礼你，我非礼你，瞧把你给能的，瞧把你给能的，叫不叫出来？叫，快！系统关闭，系统已关闭。程序重新启动。玩我呢？玩我呢是吧？啊，玩我！快说，把叫出来。系统已关闭，系统已关闭。哎，这是我跟易遥给大家买的饮料啊！哇！哎，谢谢。唐小米已经走了，哪天不早走啊？真羡慕他，一点都不紧张的样子。哎，不写了，不写了。哥们先下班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这店都歇了。哎，谢谢你的饮料啊！看来见过猫老师以后，果然灵感多多。要是工作啊，
我这给道上留了一个，一会儿你得送过去啊。嗯，那赏给你的，反正我也喝不习惯。干嘛用这么可怜的眼神对待我呀？没关系，我不在乎他们是怎么说我的。也是，反正你呢，马上就要登高望远了，高处不胜寒，先习惯习惯。你是不是想死活腻歪了？竟然敢损我！你是不是以后都要活在我支配你的恐惧下呀？你觉得我敢损你吗？你比我强大，我甘心情愿的被你支配啊！这还差不多。哎，不过我想问你一件事情，你真的为了这个项目这么拼啊？你都快把公司当成家了，你要不要我从家里给你拿一个被褥，然后再给你搭个帐篷？你到底损我够了没啊？我认真的，我哪里损你了呀？我加班还不是为了更好的传达猫老师的想法，顺便去参加郝甜的婚礼嘛。如果现在不提前完成工作，怎么能放开心情去整他呢？说起他，他连谈恋爱都没跟我们说，居然突然就结婚了，还真是奇怪了。也是有道理，难得我有好奇心，我支持你，掐着他盘问到底。嗯，好的，一定给他吊起来盘问。话是这么说，不过到时候婚礼，我觉得我还是会感动的哭得稀里哗啦了吧。不过到时候如果真的这么丢人的话，你提醒我一下哈，不要害我当众哭泣。我不会的，我会给你拍下来，然后把那个照片给你裱在家里面。干嘛镇宅吗？你这人怎么这么坏呀？真是。你说他这人怎么这么奇怪呀？他呀，就是遇到感情问题就特别的柔弱，说不定现在还多愁善感的在那哭呢。我有点不放心他，我要不要打个电话慰问他一下？打吧。哟，正好他打来了。喂，郝甜。易阳，你有没有李曼温和杨丹的联系方式？我想请他们参加婚礼。啊，我有。好，一会儿发给你。没什么值得可怜的了，看来。动真格的了。嗯。哦。好的。来是不来啊？不来。因为啥不来啊？度假呢。那不能回来啊。在国外度假。给大使馆去电话。哎呀，你不要再逼我的朋友们了，他们已经尽力了。你这也没有比我多几个人呢，实数嘛，多多了。那你那个连小学同学都叫上了，不要脸。要脸？先要命，再想脸的事儿吧。大战在即，再好好想想，还有什么犄角旮旯的朋友，就都张罗过来，轻易不开张，开张就得吃他一年。但是最重要的，是思想意识上的团结统一。我们先把这些事情放一放吧。婚礼现场你布置好没有？可不能太寒酸啊！踏踏实实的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倒是你，你不是一直念的什么婚纱的事吗？不能是文章改的吧？当然不能了。我从3岁的时候就开始幻想自己穿婚纱的样子。我昨天晚上在网上已经给自己挑好了，还可以用唯品会分期付款，很划算的。在婚礼上，我穿上我的婚纱，就会像仙女一样，不灵不灵发光的那种。你跟你爸妈说了吗？这么大的事情，我还没想好怎么跟他们说呢。你说了吗？我不打算给他们这个惊喜。成败在此一举，明天可以的。
婚礼多多关照，靠你了。多多关照。欢迎，里面可以坐啊！百年好光，哎呦，好久不见啊！吃好喝好，吃好喝好哈！拜拜，一会儿见啊！那男的我发小，你哪儿见去？好久不见！哎呦，您好您好您好，恭喜！哎呀，肚肚的跟我一样，哪儿就一样啊？怎么不一样？你刚才都拿了我一个，我拿你一个，怎么别掉了？我帮你拿一会儿，恭喜！哎呀！你什么时候搞的呀？咱刚毕业就在一起了。在你们不知道的时候，悄悄就进行了。对，这种事儿都特突然。再见。一会儿见。哎，您好。哎呀，你好。谢谢。你朋友你怎么不送送啊？我送得着吗？我现在。哎呦，此人！哎呦，我去！想死你们了，真是太想死你们了！你这婚礼长得挺特别啊。那可不，有喜了，这是。你怎么看出来的呀？恭喜二位为人父母了啊！恭喜了！可以啊。来，红包，我都没告诉我父母。吃好了，去里面坐吧。同学都在里面啊，去里面找地方坐就好了。哎，会幸福的，当然会幸福。你反应怎么那么快啊？看你钱能不快吗？不是你认识人家吗？你就拿你。你今天不认识，那个就认识了。他红包现在也是我的，你快点来人了。杜杜，你为了钱没有下限。不是，你们挺有创意的，人家结婚啊，都穿婚服，你俩怎么 cosplay 了？我这挺好，我这。看啥呢？不是。我姐没来，你干嘛老惦记我姐呀？到底跟谁结婚啊？啊，我当然是和郝贤了。我就说我这挺高兴的日子，你姐怎么能不来呀？不是，她今儿培训班考试来不了，然后跟你们说一声抱歉。嗨，哼，算了，我知道你惦记我姐的红包。见外了，见外了。她给你们准备了双份啊，来。还是我分心人好。不，咱俩四年，你姐俩，我姐坑队友啊！你有什么坑不坑的？好不容易遇到一个两情相悦的共度余生，哎，好好对人家啊！恭喜！好久不见，谢谢，里面坐。那不是我同学吗？你反正你不在，我就替你收了。我用不着，谢谢，感激不尽，吃好喝好，我真用不着，我能拿，我不嫌你拿不了，你都要洒了，你漏财。拿不了，哎，谢谢，你们来了，你的红包在这儿呢。一瑶，恭喜你！现在漫画里的小女孩终于变成小公主了。一瑶就是家里的小公主，如果杜杜要是对你不好的话，你就告诉我和一瑶，我们两个人来打他。你们真好，哇，这么厚，谢谢你们。哎，我要借你的女朋友用一下，你们好兄弟之间聊天吧。最近怎么样？还好。恭喜恭喜，感激不尽。谢，吃好喝好，里边请，随便坐哈。哎呀，这么多人，你就这么想跟我在一起？他们没关系吗？哎呀，不用管他们了，他们都说。在结婚的前一个晚上要跟最好的朋友在一起庆祝单身之夜，昨天晚上我都没有跟你在一起，今天我要好好跟你在一起补回来。说正经的，你跟杜杜结婚这么突然，不会是有别的原因吧？我知道你是想问森西的事情，我认真想了，那都是我自己一厢情愿的，那怎么办呀？也是时候该放下了。
好啊，你结婚我当然希望你幸福了，但我可不希望你是因为感动或者别的什么原因，你懂的。嗯，我知道。好了，如果你不想结婚的话，还有一次机会带你逃婚啊。哎，这真没想到，咱毕业第一次聚在一块儿，竟然是杜杜结婚，你小子有一手。其实我也没想到，我那么笨，平常那么慢，我真的没想到把我当好朋友了。你来抱一个，嗯，小公主，小公主，一定要幸福。作为我的朋友那么珍贵，我朋友也不多，一定要好的。嗯，杜杜挺好的，你放心吧。我姨妈总说我这个人慢吞吞的，永远像一只蜗牛一样。我这一次好不容易爬到别人前面去了，虽然未来我也挺害怕的，我也不知道会怎么样。不过往前爬总比停在原地要好，对不对，易阳？反正他对你不好的话告诉我，我就杀了他。成交，走吧。嗯，一会儿见。哎，你去哪边？但我还是那句话，一旦找准了目标，就要果断出手，稳、准、狠，不能像古森西那么没出息。关我什么事儿啊？感激不尽，感激不尽。谢谢，谢谢。吃饭很好。哥们儿谈恋爱那会儿，你小子就单身，现在我都接了，您还单着？你好兄弟不能一辈子单身吧？哎，你小子改姓顾了，当起我爸来了。替你操心嘛，其实我都给你物色好了。你瞧我们这小伙儿，方方面面都不错，嫁了嫁了。感激不尽，吃好喝好。别打我的主意啊！谢谢谢谢。我可是名花有主了，别乱凑。哎，这俩人可以凑一对。是是是，你俩玩儿拖鞋啊啊，随随便便就能凑一对。借一步，还借一步说话？你俩真能好啊！二对一啊，不然不让年轻人带你照顾他。我自己会照顾好的，你放心吧。很高兴大家能够在百忙当中抽出时间参加我和郝田的婚礼，在这里我们两个真诚的我们真诚真诚的感谢大家的祝福啊。对，话也不多说了，这吃的喝的都预备齐了，是吧？大家就开动啊，开灶。吃完了以后，食堂的阿姨还会给大家继续做，是吧？感谢母校，感谢阿姨，感谢大家，尽兴。等等等等等等，哎，回来，这么久完了，开野餐会呢？野餐会也没有那么敷衍吧？啊，要诚意，诚意是不是？诚意就是啊。我们要钻戒，我们要仪式，是不是啊，新娘？回答。答。其实没什么关系，我们，你们今天能来，我们从心里感到特别的高兴。这怎么能行啊？作为一个新娘，怎么能没有要求呢？我们坐在这里就是你的娘家人，我们替你要求。就是啊，杜杜，没有钻戒，没有鲜花就算了，这个婚也不要求了吗？求一个。谢谢你们。这件事情我们私底下已经解决了。私底下解决叫什么英雄好汉呀？我们要现在。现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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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现在。
谢谢。孩子真可爱，干嘛？哼。真相只有一个，就是你了。Perfect。事到如今，没有一求了。嫁给我吧！哎，这就算求婚了？不够，我们要音乐，要灯光 ，Come on！ 什么好疑问的？你是不是欠打呀？一天，你过得都能像这颗糖一样甜蜜，至少天天有糖吃。哎哎，你刚才喊什么呢？我们可都没有听到啊。对哦。强烈要求杜杜说一下他的心路历程。听什么心路历程？怎么哪儿都有你？有完没完？磨磨唧唧，磨磨唧唧，磨磨唧唧。给我拿瓶酒。哎，好好好，来。你怎么事儿那么气呢？来。其实，我们两个之间，所有的美好，都源于一瓶该死的啤酒。当然，这事儿你们可能不知道。Anyway， 你们能听见我吗？啊啊！那就不需要这些。我们两个一见钟情，我真的很想这样说。因为如果这样，我就可以省下很多的篇幅，不用再谈什么心路历程，一切都交给丘比特就好了。但是我们不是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和他见面的时候，我
其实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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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讨厌你，讨厌。那是在一个大巴车上，人很多，本来就很挤，车又很晃。怎么了？我没纸。拿纸，拿纸。对不起。我这家伙，这家伙把一瓶那叫什么 UEC 洒在了我的身上。现在想想还。后来，他一会儿抢我的照相机，一会儿又把我扔到坑里，不管我啊！你在这儿等着，千万别乱跑，我马上就回来。我对天发誓，我肯定不能乱动。再后来，后来，我也不清楚是哪个瞬间。你在这儿喝吧。我忽然之间感觉我不再那么讨厌你了。你就是个小女孩，你也会哭，也需要别人的爱护，只是没有人发现这一点而已。没有人，你们都瞎！作为一个好朋友，他特别棒啊！我虽然没有去过女生寝室，但是我敢肯定，在寝室里绝对不会让任何一个人感到不开心，对吗？不像你，启明、吴思熙、林然呢，他是一个好朋友，更是一个好爱人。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。我都开心，感动，不是那种很大的感动，而是那种，哎，你懂的。和你这样的女孩子在一起，我认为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昊天，你愿意和我分享生命当中所有的幸福？和我一同品尝所有的酸、甜、苦、辣吗？愿意。不愿意。特别讨厌他。有的同学已经完成了他的作品，我们来检查一下。他抢我的相机，笑话我。本来也轮到我了，应该我拍的。我求求你了！欺负我，最重要，他欺骗过我的感情。你有，你暗恋我。我承认我喜欢过你，不过那都是上一秒钟的事情。从下一秒钟开始，我不喜欢你。我有，但是慢慢的，我也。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他每天陪着我，逗我开心的是他，就像刚才逗你们一样。陪我哭的人也是他，出鬼点子的还是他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需要我的人还是他。所以我希望从今天开始的
往后的每一天，我们两个人可以好好相处，我们不要再吵架了。还有，我这个人喜欢祝福别人，总喜欢做这件事情。但是今天，此时此刻，现在，我想祝福我自己。愣着干嘛？亲一个。没想到郝田居然是我们当中第一个结婚的，以前觉得结婚离我们挺遥远的，一晃就在眼前了。没准第二个人就是你了，傻人有傻福。我跟谁结婚嘛，我总得有个人啊。那我就找你了。我找来找去呢，还就是觉得你最合适我的胃口。在弄堂里面不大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呀？行了，回家了，走了，拜拜。上去吧。都不对我说点什么？再亲一个。好了，满足了，回去了，拜拜。拜。你这个菜不好这样吃的，你这样吃的话，马上就没味道的。那怎么搞呀？我教你。阿姨，阿姨。哎，清明啊，对你来了。我回家看一下。哦。哎，好好好，当心点路上哦。这刘越长越帅喽。对呀，我说你看他。哎，你说，阿姨，我要有个女儿就好了，啊。哎呀，有出息的帅小伙呀，还蛮念旧了。来，到我家来。哎，你说那个破菜有那么复杂了吧？有，我告诉你，有。你懂我，今天喜酒喝的怎么样？你是不知道，你小子多抠。鲜花，鲜花没有。戒指，戒指没有。要什么没什么。不知道这种人也能讨着老婆，真是便宜了他。哭了好天了。
你们今天有聊天吗？有啊，聊了些有的没的。那小子今儿可开心了。我也觉得结婚也挺不错的。你们宿舍里的人都去了吗？今天？姐。你是想问齐明去没去，就直说，还是想问我被狗粮塞完的感觉爽不爽？没有，我才不是想问这个。算了算了算了。得了吧。我知道，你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才不去的。跟你聊过。哎，姐。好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错错错。你放心吧。我编了个理由，他们也没多问。没问我。没有。其实你也没错。我其实就是害怕齐明，我就怕看到他尴尬，所以只能对不起嘟嘟。白月光和朱砂痣吗？我懂。哎，你说要是都能忘干净多好。咱俩怎么这么惨？唱歌，你想听啥歌？失恋战线联盟。可适合咱俩现在。好，兄弟，小点。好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他回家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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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我就问我这点子像样不像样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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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是叫你来参加我们的婚礼了，但是婚礼现在已经结束了。我知道你也不是太想见到我，所以我现在才来。恭喜你们结婚，收下吧。其实你没必要这样。我没别的意思，过去的事情算我八分错。我就是单纯的祝福你，恭喜你找到对的人。谢谢。没别的事了。祝你们幸福。是我最满意的一幅摄影作品，普利策不在了。杜杜，你今天在舞台上又喝啤酒又摔麦克风，说了那么多话，是不是真的？赶鸭子上架给抬在那儿了吗？逢场作戏喽。哎，你今儿哭得稀里哗啦的，是怎么意思啊？我不是很久没有回母校了吗？怀念了。Good， 韩寒同学，合作愉快。那我先下手为强了啊，我拿了啊。哎，停！杜杜，红包上面都有名字。高狠。
这是你的。Thank you。易遥给的，里面还有信呢，手写的。手写的。似乎还沉浸在大学稚嫩的时光里，转眼你已经结婚，真心祝福你，放弃过去，找到真爱。对了，不要抛弃原来那个可爱的好甜哟。闲暇时间一定要找我去莱比斯州喝酒，去海洋馆骑木马，去某一个天台吹吹凉风，吃冰淇淋。我的脾气一直不好，而你是我唯一深交的朋友。能见证你的幸福是我最开心的事儿，一定要幸福哦。意思怎么还哭上了？我对不起他们，我是个骗子。骗都骗了，做都做了。他要是知道我们过几天就去离婚，他会不会很伤心？办这个仪式本来不就是奔着离婚去的吗？我没想骗他们，我不想要这些钱了。我们怎么办啊？昊天，昊天，你看着我，哎，看着我。我们就比方说，进行了一次贷款。我们暂时抵押了彼此的友谊，以后我们挣了钱了，加倍的还回去。那我们也欺骗了他们的感情。那我们要是就这么凑合过下去，是不是就不算骗了？试试。谢谢大家今晚的关照。我们一定会好好生活的。意外，忘带伞的遗憾，相爱。
经意间在投入感慨。